意欲为大冢宰加官进爵，却无爵位能彰显大冢宰之劳苦功高。朕生性闲散，如若大周的江山社稷都压在朕的肩上，朕当真是不堪重负。朕有心让贤，已拟定诏书，欲于登基之日昭告天下。皇上无需妄自菲薄，皇上秉承皇室一脉，眼光开阔，思维通达，皇上才是管理江山的最佳人选。兄长，臣等必效忠皇上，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臣等必效忠皇上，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平身。兄长，大周的江山以后就要仰仗兄长了。臣不敢。皇帝陈雍敢用玄母，诏告于皇后帝，否太相言，废兴迭用，治道无亲，因运私辅，唯以寡薄托于诏民之上，虽天威在言，咫尺无远，寻功自省，实怀知惕，尽简元臣，升坛受禅，四类上帝。以达万国之心，永隆加旨，保佑有奇，以备于无作之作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我曾经不下数百次的出入皇宫，从未曾察觉皇宫竟然是这样的大。皇宫虽大，却只是皇上一个人的家。青锁，你消瘦了。你何尝不是呢？先皇方逝，我却要笑容满面继承大统。也许这便是生于帝王之家的悲哀吧。我知道，你生性淡漠名利，更无意江山。可唯有继承大统，才能不负先皇所托。皇上，我还是喜欢你叫我雍，我永远是你的雍。你的手怎么这么凉？我怕你跟我陷入这个局。若一不行差踏错，会累你随我，不得翻身。你以为没有你，我就不会陷入这个局吗？如果没有我，没有镇魂珠，或许就不会生出这么多事端。当初若不是先帝跟你一而再、再而三的为了救我而激怒了宇文护，也许就不至于落到今天这个地步。宇文佑，你曾对我说过，我若不信天，
那便信你。我信你，我信你，定能保住江山，保住你我。我会保住一切。逃不掉了，就只有面对。宇文护不仅是杀害了皇上的凶手，也是我杀父灭家的仇人。自宇文邕登基后，大冢宰宇文护依旧长期把持朝政，皇权岌岌可危。站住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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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叶问，逃不了了！我等奉大冢宰之命带你回去，你还敢跑？仙子，救我！严婉啊，严婉，香乌城的徒弟，大冢宰府的红人，宇文邕的侧室，竟把自己搞成这个样子，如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。你让香无尘的脸往哪放？多谢仙子救命之恩，还望仙子不要告诉师父，我对不起师父。哼，你对不起的就只有香无尘吗？我也对不起仙子，都是因为元清所，要不然拿到镇魂珠居然不禀报，难怪大冢宰府的人都不肯放过你。你还有出路吗？我还不知道那镇魂珠是真是假，怕中了圈套，所以你忘了你是谁的棋子，擅作主张，掩藏私心。难怪宇文护会派人捉拿你。我儿不敢，我只是觉得皇上，你心里只有宇文邕，可宇文邕心里有你吗？元清所，我一定要杀了他！杀了他？杀了他，你就找不到真的镇魂珠了。为什么元清所肆意妄为，大家都不舍得杀他？就是因为他有用。你呢？现在连大冢宰府都在追杀你，你就是一个废物。当然，本仙子从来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废物利用的机会。你给我下毒了！谁叫你私自逃跑？本仙子的7日断魂散这么厉害，看样子要改成3日断魂散了。好你个心狠手辣的妙无音，你现在就杀了我吧！你死了，元清所正好与宇文邕相亲相爱，双宿双飞。不，我不能死！仙子，求你发发慈悲，饶了我吧！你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。本仙子从来不做赔本的买卖。要解药，你拿什么来换？镇魂珠，我知道镇魂珠在哪儿，真的镇魂珠。你要敢骗我，我现在就杀了你！我儿不敢，是我亲眼所见。镇魂珠为什么会在宇文护手里？任何东西都不能跟你比。宇文邕，你怎么这么傻？镇魂珠真的在宇文护手中？我的性命在仙子的手里，不敢撒谎。是不是撒谎？片刻后便会知晓。你好生在这里给我待着，
若四处走动毒发了，可别怪我不救你。婉儿不敢，我在这儿等仙子回来。你们去外面好生看着。谁？青龙护法。堂堂大冢仔真是深藏不露啊！谁胆敢擅闯大冢仔府，死罪！金虎，退下。仙子造访，所谓何事？明人面前不说暗话，我是来拿镇魂珠的。镇魂珠？你别告诉我镇魂珠不在你府里。镇魂珠确实在寡人手上，只是我为什么要给仙子呢？宇文护，当初你我约定，我有离商剑，你配合我取得镇魂珠，便一起打开天罗地宫，共享天下。你这个时候反悔，你就不怕本仙子杀了你吗？你我只是约定一起打开天罗地宫，寡人并没有答应你得到镇魂珠之后要交托于你。寡人知道仙子的厉害，尽管出手。你威胁我？是你先威胁寡人。好，二虎相争必有一伤。大冢仔，你我何时一同去打开天罗地宫呢？你我虽有意天下，可寡人原是大周子民，不愿见大周的黎民百姓。废话少说，到底何时去？自宇文邕登基以来，朝政平稳，寡人正在考虑何时与你一同前往天罗地宫。难道说到现在你还信不过寡人吗？好，便依大冢仔。不过，我要先看一眼镇魂珠，也好安心呢。应该的。宇文护，你个老贼！拿下！仙子，哎，怎么样？慢点，仙子。仙子，宇文护这只老狐狸，胆敢骗我！什么？大冢仔不是和仙子约好要共享天下的吗？等我养好伤，一定要报仇。那仙子先歇息一下，我去看看外面有没有什么吃的。你想跑？啊，不敢。本仙子今日杀不了宇文护，就杀了你泄愤。你敢给我下毒？毒你？
有那么大本事吗？你跟他早就串通好了。这鹬蚌相争，渔翁得利，这点道理你都不明白吗？休想拿走我的离殇剑！妙音仙子，我看你是把全部的家底儿都搬出来了吧？少废话，快把解药交出来，不然我们4个让你死无葬身之地！果然是妙无音栽培出来的，连说话的口气都一样，一样的狂妄。嘿，恭喜青龙护法得到离殇剑。护法，镇魂珠就在大冢宰府，我可带护法去。不急，镇魂珠自然会跳到本城主的手里。那我的解药？就你这点伎俩，还算得上是用毒高手。你放心，你我同属4大护法后人，同气连枝，我怎么会忍心杀你？你运气调息，歇个10天半个月，自然会痊愈。哟，这个时候，仙子不是应该感谢我的不杀之恩吗？诸葛无须，这个仇我一定要报。宇文护，没想到吧？仙子一直盯着大冢宰府，没想到我宇文护也会消息灵通，找到仙子。你背信弃义，你我之间又何来义字可谈？你落得如此下场，只能说是你太贪心。你果真是忘了当初的约定吗？你我不是说好要一起打开天罗地宫？你做你天下子民的皇帝，我做我天罗地宫的公主吗？在寡人这里，没有你，只有我。天罗地宫也好，整个天下也好，都是我的。我，只有我，才是唯一的王者。
大冢宰府光密室就有几十个，任谁也想不到我会把镇魂珠放在官方下面的密室中。现在万事俱备，就差离殇剑了。主上，这是梦，是我来迟了。桃花来找我索命了。他走了，他走了。这就是报应。我杀了桃花，我自己。都怪我不好，是我来的太迟了，没能救下你。不怪你，都是我自作自受，连我自己都没想到，我妙无意会落得这种结局。无意，你坚持住，我去找人来救你。我先去给你找点水喝。不要走，无尘。我知道，我气数已尽。诸葛无须抢走了离殇剑，宇文护霸占了镇魂珠，我与天罗地宫终是无缘。一个天罗地宫，害了多少人？无尘，我逼你向桃花下手，你有没有恨我？我是不是不应该这么刻薄？我就快要死了。有一件事你不需要再瞒我。你一直留在我身边，是不是为了天罗地宫？我所做的一切，都是为了天下苍生。那，你有没有爱过我？我懂了，我懂了。无音，无音。你我与众不同，生下来便背负着使命，一生为使命所累，由不得自己。
四大护法同气连枝，只可惜你年纪轻轻死于非命，我没有给你立碑，是不想有仇人来打扰你。好好睡吧。从现在开始，不用再你争我抢，不用再算计利用。来人！主上，夫人呢？卑职不知，早膳时就没见过夫人。把鸳鸯给我找来。是。回禀主上，丫鬟们都说没见过鸳鸯。主上，立即派人暗中打探夫人与鸳鸯的行踪，不可声张。是。守护失之，今日此处当值之人，全部可杀。是。主上，夫人有消息了。讲。有人看见夫人乘一台小轿往东城门而去，属下已派人拦截。参见将军。大冢宰有令，齐国细作混入长安，需严查过往行人。今日由大冢宰府侍卫亲守城门。遵命。站住！去哪里的轿子？将军，里边是我们家姑娘，要成交喜亲的。叫里面的人出来。将军，这不妥吧？我们家姑娘千金之躯，您看这……闪开！请夫人下轿。鸳鸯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快，关城门！关城门！关城门！皇上，您忙了整整一夜不说，这会儿都快晌午了，往后辛苦的日子还多着呢。皇上不顾自己龙体，也该顾着夫人吧。
这个样子。假装读《诗经》。你做什么？你脸上有个虫啊！我脸上有虫？哪有虫啊？抓到了，给我看看。飞走了。宇文邕，你骗我！我怎么会骗你啊？我知道你就是骗我。朕是皇上金口玉言。好吧，是骗你。这太阳都升这么高了。是啊，天早亮了。你陪了朕一夜，朕要奖赏你。我不需要什么奖赏。你这么辛苦，不如早点休息吧。朕要清醒下头脑，就奖赏你陪朕去散散步。啊，快看，那片云好像一朵花，好美啊！啊，今天的天气真好。日出东南隅，照我秦氏楼。秦氏有好女，自名为裸夫。皇上一定是奏章看多了吧？大白天的就说起胡话了。这哪里是胡话，分明是我的真心话。今天的空气真好，都可以闻到太阳的味道。我原来不知道，这皇宫竟然有这样好的地方，站在这里就可以看到一整片的皇宫。原来大家争来夺去的，就是这种高高在上的感觉。登高自然望远，可没人明白高处微寒。宇文邕，我出生在帝王之家，很多事都身不由己。本以为此生只能作为一枚棋子，按照棋盘上的轨迹一直走下去。可我遇到了你。我什么呀？青锁，你不要用这种表情看着我，你这个表情总想让我忍不住吻你。讨厌，又说疯话。也许你不相信，我也不愿意相信，我宇文邕竟然会如此看重一个女人。尽管高处有你在，不畏微寒。镇魂珠和离殇剑都已现世，那些争夺者自会去寻找蛛丝马迹。真的镇魂珠已经抛出，你已不再是寻找到镇魂珠、打开天罗地宫的钥匙，不会再有人打你的主意。你不后悔吗？无怨无悔。给我些时间。等我做完我该做的事，我们就远远地离开这里。你喜欢太阳的味道，我便带你去看日出。我要带你去海上看日出，那里的日出特别美，特别壮观。我还要带你放马草原，烤野兔吃。我还要你给我生一个孩子，哦不，是2个，一个男孩，一个女孩。我要看着他们慢慢长大。看着他们结婚生子，等到我们都老了，走不动了，我们就想着这辈子吵过的架，生过的气，一起变老。宇文邕，
你为我做的这些，我很感激你。但是，我不要你感激我。我只要你与我在一起，若累，我们便双宿双栖；若冷，我们便相拥取暖。一样花的泪在心上不断敲打，错过的我们又白了发。你离去背影徒留孤独的天下，梦一场，爱恨秒成沙，模糊了初见时的模样。碧香姐姐，免礼。碧香姐姐眼光真好，这花啊真漂亮。这可是给娘娘送去的，当然要珍品中的珍品，最漂亮的。去吧。是。小妮子，别以为姐姐不知道，你就是想要奉承我。不过呢，姐姐我就喜欢听别人夸我。楚总管，楚总管，老楚！这个楚总管真是的，天天都在忙些什么呀？整个皇宫好像就他最忙，走得那么快，真是，都多久没到娘娘这儿来看了？哼，你说你以前娘娘对你多好，现在好了，有了皇上就忘了娘娘。你不来跟我吵架，你就不嫌无聊吗？哼。咦，娘娘，娘娘，你去哪儿？娘娘！啊！娘娘，你的头！青锁，我要回去。回去？你忘了你答应我的话了？我只是答应你拿到镇魂珠，我没有答应过你要嫁给什么宇文邕。谁叫你潜入大司空府盗取镇魂珠失手了？现在这是唯一进入大司空府的方法和机会。别忘了，你只有帮我拿到镇魂珠，我才能给你想要的。不。我不能对不起四哥哥，我绝对不能嫁给那个什么宇文邕。原来你的真心不过如此，你想走，还是想死？我宁可死，也不要嫁给宇文邕。我到底是谁？为什么我会听姑母的话，嫁给了宇文邕？啊！四哥哥，四哥哥又是谁？娘娘，你是不是特别疼啊？你就惩罚奴婢吧，奴婢真是该死。你就抹点药膏吧，太医说了，抹上药膏就不疼了。真是急死人了！皇上驾到！青锁。皇上，青锁，都是奴婢不好。宇文邕，我想起来了，我竟然碧香，守在外面，不要让任何人进来。你们都下去吧。是，皇上。你想起了真实？我只想起了一些，原来真的是姑母逼我加入大司空府的，这一切都是阴谋。原来你想起了这些。我想起来，他想杀我，姑母竟然想杀我，天底下哪有这样的姑母？宇文邕，
他说，只要我帮他得到镇魂珠，他就会给我想要的一切。你想要的是什么？原来你的真心不过如此。我没想起来。看来不只是这里的疼痛，还有心里的。宇文邕，我脑子好乱。顾木，他想要的真的只有镇魂珠吗？那我想要的又是什么？我到底是……我脑子好乱。顾木，他想要的真的只有镇魂珠吗？那我想要的又是什么？我到底是不是元清所？或者我根本就是另外一个人？那我究竟跟端木一族会有什么关系？为什么只有我的血才可以找到镇魂珠？宇文邕，我好着急，我好像想起了一切，就在我脑子里，可是一下子我又什么都记不起来。慢慢来，慢慢来，总会想起来的。好了，别多想了，让我看看你的额头。连走路都这么不小心。疼吗？怎么了？啊，没什么。皇上的军国大事都处理完了吗？奏章我已经看完了，事分轻重缓急，早已分派下去。只要朕的青所安然无恙，朕就别无所求了。一切要谨慎小心才是。朕知道，若与你长相厮守，还未到时候。朕只想偷闲片刻，闻闻你的发香。说来有些奇怪，怎么？刚刚楚总管回禀，说宇文护在派人寻找什么人。大冢宰夫人好像也消失不见了。事有蹊跷，是镇魂珠。什么？虽然我想不起来全部的事情，可我记得姑母确实武功高强，恐怕连宇文护都不是他的对手。如果姑母想要的真的是镇魂珠，那他一定早知道镇魂珠就在宇文护的手里。所以你是说，他偷走了镇魂珠？很有可能。糟了！怎么？若是大冢宰夫人盗走了镇魂珠，宇文护必然愤怒已极，他会想尽一切办法切断镇魂珠的退路，那就是杀我。主上，可有招供？回主上，没有。他说他什么都不知道。主上饶过鸳鸯吧，鸳鸯真的什么都不知道，都是夫人命鸳鸯坐在轿子里的。夫人你在哪？救救鸳鸯啊！主上，鸳鸯知错了，鸳鸯再也不敢了。主上。只要你说出来夫人去哪儿了，寡人马上把你放，让你免受皮肉之苦。主上，鸳鸯真的不知道，都是夫人，是夫人。主上，说，各路探子回报，皆没有夫人的消息。属下派人去了夫人的老家，听那边的人说，已经好久没有见过夫人了。
燕婉呢？有人看见燕婉和诸葛武许在一起，离开了长安城。连燕婉都敢骗我，废物，都是废物！给我杀了袁氏，杀了诸葛武许，还有燕婉，都给我杀了！袁清所，杀了袁清所！是。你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右眼皮跳了2下。大冢仔求见。兄长，青所参见姑父。参见皇上。免礼，兄长来的正是时候。朕正好为几日后御宴的事情，想与兄长商议。对，御宴乃是皇家盛事，绝非儿戏。寡人也恐有些歹人从中作梗，万一有个闪失，叫天下人笑话。兄长说的是，近几年天不逢时，连年灾害，边境战火不断，国库空虚。朕认为当以节俭为重，一切繁冗礼节能去即去，能免则免。皇上能有这份心，寡人甚觉欣慰。朕决定，御宴结束之后，即刻去皇陵殿祭拜，以慰告先帝亡灵。皇上有所不知，以往每年这个时候，微臣都将先帝灵位置于法门寺中，待法师为先帝念经749天后，臣自当将先帝灵位请回皇陵殿。姑父，你竟然瞒着皇上，私自挪动了先帝的灵位，后宫干政，该当何罪？青所不敢，青所只是觉得，皇上乃是天下之主，一切事宜都应当由皇上做主才是吧？青所，皇上，您已登基日久，难道这天下不是皇上的天下吗？放肆！出言无状，还不快向大冢仔谢罪！皇上，皇上当真是一国之主，寡人也算不得什么。微臣告退。兄长，兄长，来人！皇上还不将袁清所给我拿下！是。皇上不必如此。兄长，小弟独立难支，谁都可以离开小弟，就是兄长万万不可离开小弟。宇文邕，我是在替你说话。大周不需要懦弱的皇上。袁清所，谁叫你开罪大冢仔？朕往日对你百般容忍，不过是看在大冢仔的颜面上。如今你竟然指责大冢仔，胆大妄为，还不给我拿下！是，押入冷宫。宇文邕，你怎么能这样对我？放开，放开我！宇文邕，放开！手怎么这么冰？怕？怕？我怕宫中听从你的侍卫太少，如果计划不利，你……放心，朕不会留你一人在这世上独自孤单的。可那宇文护老奸巨猾，你把我安置在这里，虽然能转移些许他的注意，可是我只怕他对你注意太多。好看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情说这个？记住，一切由朕安排，你乖乖去做便是。这枚簪子不要离身，此簪乃金刚所铸，万一……朕是说万一。你可趁其不备，抽出防身。宇文护险恶用心，昭然若揭，
几日后，便是事关江山生死之事，万万出不得差错。一旦出了差错，你便立即跟楚总管离开。那你呢？事情成与不成，我都会与你会合。记住，我不会留你一个人在这世上独自孤单的。参见皇上。平身。皇上尽管放心，属下已加派了几倍人手保护娘娘，娘娘定然安然无恙。这都是为了朕。皇上与娘娘兵分两路，互相呼应，左右大冢宰，既可声东击西，又可合二为一，还能保护娘娘，实是妙策。只是让青锁受苦了。皇上，这样的日子不会久了。大冢宰，如何？主上，一切已安排妥当。虽然马将军也调了部分人马入宫，但绝非我等敌手。只待主上一呼，我等立刻抢占皇宫。冷宫外也已安插了人手，只要大典后，袁清所回到冷宫，立即成擒。各路要害路口也都布置了精英，以一当十，绝无后患。预言之后，等我命令，立即逼宫，杀死袁清所，囚禁宇文邕，天下为我所有。吁！果然是玄武护法，一出手便不负众望。你我恩怨已清，两不相欠。从此你走你的阳关道，我过我的独木桥。一言为定。我怎么觉得这个女人似乎在哪里见过？这颗珠子倒是挺漂亮的。哎，青龙护法，恕我儿直言，要是没有袁清锁，你能知道这珠子是真是假？我再也不想见到你一走。殿下，严婉小姐求见。殿下，严婉此次前来是有要事禀告。殿下，求求殿下救救青锁妹妹。袁清锁是开启天罗地宫的钥匙，天下谁人不想得到它？只可惜现在镇魂珠已经现世。殿下，你不是不知道，当初袁清锁为了你数次得罪宇文护，眼下镇魂珠已被人盗走，宇文护老奸巨猾，更是迁怒于他。为了不让别人再有机会得到镇魂珠，宇文护已经下了格杀令，
要在5日后的御宴杀了袁清所，以绝后患。现在整个皇宫都已经被宇文护牵制，宇文邕又志在皇位，殿下若不出手相助，此番恐怕妹妹是在劫难逃。殿下，为了救殿下，袁清所几度将生死置之度外。试问有几个痴情女子能像她一样？殿下一生光明磊落，为人仗义，被殿下相助的人不计其数。如今这么痴情的女子有难，殿下万万不能坐视不理啊！滚！母亲，坐。是。我听见你们说的了，你做得对，严婉绝非善类，他所说的话另有目的。母亲很高兴你不为之所动。母亲，过去的事，长公不想再提了。好，只要打开天罗地宫，拿到了天下，你就能在高氏皇族之中挺起腰来。母凭子贵，母亲也会在史册上留下名字，得到该有的身份。怎么，你另有想法？得到名分，该是母亲这辈子最大的梦想吧。长公，母亲最大的梦想是看着你成为强者，一统天下，让高氏皇族的人不再排挤你，不敢小看你。长公一直都是靠自己的实力走到今日，也从不在乎皇族的人怎么看我。周国或荣或衰，便在这一日之间。周国或荣或衰，与我无关。是啊，属下明白。殿下只是担心青锁姑娘的安危，无意插手周国国事。可殿下不惧路途遥远，从大齐赶到长安城，足见对青锁姑娘的关心。青锁数次救我，与我有恩。长公并非忘恩负义之辈，只要看到他无恙，孤便可放心而归。兄长，小弟敬兄长一杯。啊，岂敢！应该是臣敬皇上。你我兄弟不必客气。朕知道，朕的江山还需兄长维系，还是朕敬兄长一杯。好，来。对了，如此盛大的宴席，怎么不见青锁？此乃皇家盛宴，青锁口无遮拦，小弟怕他坏了大事。兄长放心。小弟已经派人去保护他。好，来。娘娘，你还好吧？瑶光殿情形如何？娘娘不必担心，皇上已然进行了部署，更何况马将军接到密旨，今日傍晚之前便可赶至皇宫外候旨。宴席之后，要是宇文护有心，他尽可调换宫中侍卫。假如马将军的兵马不能及时赶到，光凭皇上现在的人手，楚总管，我有些心慌。不如你去瑶光殿看一下，要是宇文邕没事，你赶紧回来告诉我。娘娘，皇上命属下在这保护娘娘，属下……你是真糊涂还是装糊涂？
宇文邕现在的安危波及整个大周，你可是他最得力的手下。你要真想保护我，就赶紧去看看宇文邕，我在这等你消息，快去。好。皇上，早些年，臣曾向皇上提及突厥阿诗那公主的事情。当时皇上心情不悦，并未有信心与突厥联姻。如今，皇上登基日久，突厥特意遣使来朝，正在路上，欲与皇上约及联姻之事。不知皇上作何感想？朕是大周的皇帝，自然要为大周着想，能联姻使大周与突厥和睦相处，何乐而不为？更何况朕的皇后之位尚在空缺之中。若阿史那公主能嫁给朕，朕势必不会委屈了她。难道皇上对青所如此不念旧情吗？朕在意的是天下，天下女子多的是，青所吗？便交由兄长处置。朕知道，兄长也是为了朕好。那就好，那就只等突厥使者来觐见了。但凭兄长做主。皇上荣登大宝，实乃我大周之幸。来，我等众臣敬皇上一杯，祝皇上永延帝座，国运昌隆。诸位是我大周之栋梁，还需诸位爱卿尽心竭力，保我大周太平。臣等敬皇上。快点，好嘛！参见娘娘。下一个曲目是什么？回禀娘娘，下一个曲目是《绿水》。那麻烦告知前面的乐师改一下，我要为皇上献舞采荷。哎，等等，不要告诉别人，知道吗？我要给皇上一个惊喜。是，那奴婢帮娘娘上妆吧。
青锁，你果然是好武技，与朕配合的如此天衣无缝。臣妾恭祝皇上国泰民安。你说要给朕个惊喜，原来就是亲自献舞吗？臣妾无他长计，舞蹈一场，以博皇上一笑。这当真是个惊喜，真是又惊又喜。以后自当是一段佳话。楚总管，卑职在。青锁累了，护送他回去。是，属下遵旨。你今日真是有心了，改日朕好好赏你。楚总管，是。外面的风大，就不要再让娘娘到处乱走了。是，娘娘，这边请。臣妾告退。喝酒，朕今日要不醉不归。不醉不归。娘娘，您可把属下害苦了。属下他看皇上并无危险，回去禀报，才发现娘娘已经溜走了。要不是宇文邕阻止我，只怕我已经杀了宇文护了。宇文护老奸巨猾，绝非娘娘一把匕首便可解决。要是惊动了宇文护，只怕会坏了皇上所有的部署，逼宇文护提前出手。娘娘，我看您还是听皇上的消息，等着与皇上会合吧。娘娘，这可不是去冷宫的方向。娘娘，这是要去哪儿？我不过四处走走，你挡着我做什么？皇上吩咐过，没有皇上的命令，娘娘只能待在冷宫，不可四处走动。放肆！到底我是皇上的夫人，你可知道，皇上正准备着册封大典，要册封我为皇妃。你胆敢对我无礼，难道你就不怕吗？娘娘做不做皇妃跟属下无关，属下只听从皇上一个人的吩咐。更何况，皇上吩咐过，待登基大典之后，便将娘娘即刻送回大冢宰府。也不晓得是哪个胆大的奴才，竟然将娘娘放了出来，属下定不会饶了他。什么？宇文邕竟然要把我交给宇文护？我不信。娘娘信不信也与属下无关。娘娘，还是让属下陪您回冷宫吧。这个宇文邕，得了天下就忘了我，枉费我刚才还为他精心舞蹈。怪只怪娘娘平日里与大冢宰为敌太多，竟敢对我动手！迫不得已，皇上吩咐过，无论如何也要看住你。娘娘，还是回冷宫等候大冢宰的命令吧。你放开我！到处都是皇上的人，娘娘还是不要费力喊叫了吧。你放开我！太后驾到！母后，臣参见太后。听着瑶光殿喧哗震天，哀家禁不住也来凑个热闹。撒宝，你是哀家的好侄儿，是皇上的好兄长，如此大喜的日子里，最是不必多礼。谢太后，太后请。参见太后。众卿家平身。谢太后。皇上今日大宴群臣，天下重器还由众卿家担当，哀家敬众卿家一杯。众卿家，干！
为大周天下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萨宝，你是三朝元老，护国忠臣，哀家先干为敬。太后年事已高，请多保重身体。请。谢太后。萨宝，自从你叔父薨逝，宇文家这一脉多承你来照顾，哀家知道你的苦楚。阿庸，母后，没有你的兄长，便没有你今日，还不快快给兄长行礼？是。请受小弟一拜。皇上，万万不可！折煞微臣了。兄长，太后请收回成命。哎呀，快起来！太后不收回成命，微臣誓死不敢起身。也罢，也罢，哀家真是老糊涂了。虽是国事家事，天下尽人皆知，萨宝终究不是重权谋私之人。好了，哀家不说了，你快起来吧。谢太后。兄长，来。谢皇上，微臣至今还记得对叔父的诺言。太后请放心，虽然叔父一脉人脉些许凋零，可是微臣仍是当初的萨宝，兄弟还是自家的兄弟。大周天下有你，哀家就放心了。今日哀家就将阿庸托付于你，哀家心事已了，心中高兴，需多喝几杯。萨宝，你陪哀家一起喝。是，臣遵旨。萨宝，你可记得，当年你叔父带你东征西讨，阿庸和他的兄弟们还只是未成年的孩子。母后，您喝醉了。你以为母后这些年身在后宫，深居简出，母后就真的什么事都不知道吗？皇上，难得微臣与太后相聚，正要聆听太后的教诲。太后，微臣当然记得，当年微臣曾私自违纪，犯下大错。若不是太后3天不吃不喝，苦苦向叔父求情，恐怕当年微臣已被军法处置。母后，那些陈年旧账，记他何妨？哀家只记得你忠勇无双，信守诺言，好好照顾你的兄弟。好。如今大周天下太平，哀家高兴。喝酒，陪哀家喝酒。好，那微臣敬太后一杯。母后，你陪哀家喝酒，喝醉了，我就可以在梦里见到你的叔父了。太后，微臣在此，您就放心吧。皇上，太后这是……不瞒兄长，母后如此已经有年余，日日夜夜醉酒，不顾身体。小弟虽然多次劝阻，并无效绩，小弟看着心疼。兄长，
母后素来只听兄长的话，兄长何不一试，劝说母后少喝酒，多多保重身体。我要喝酒，还要喝。母后，高兴。也罢，今日百官俱在，小弟怕母后酒后失态，小弟还是先送母后回寝宫吧。来，母后。哀家看着你日夜操劳，哀家这是心疼你，知道吗？走，接着喝，高兴喝，陪哀家喝酒。皇上，那微臣先送太后回去。娘娘，楚总管。娘娘，请。你们几个站住，拿过来。哎，楚总管，这是给瑶光殿送去的。瑶光殿有的是好酒好茶，不差这一壶。现在冷宫没水没粮的，难不成你想让娘娘渴死？去，再去御膳房拿一份。是。外面怎么会有宇文护的人？事情只怕出现了变动。皇上知道宇文护不会相信皇上，故意用将娘娘送回大冢宰府试探宇文护。没想到这宇文护老奸巨猾，连冷宫也要调派人手。那太后的，难道宇文邕的计策已经被宇文护看出了破绽？娘娘稍安勿躁，一切都已准备妥当，皇上自有注意。不，事情不会这么简单。宇文护早就在宫里安插人手，是人尽皆知的事。可今天一路走来，全都是陌生的面孔，甚至连冷宫。楚总管，你还是去保护皇上吧。娘娘，皇上要属下好好保护娘娘。皇上身边有青鸟在。不对，我只是用来调取宇文护注意的，用不着这么大费周章。除非……不好，宇文邕让你来保护我，就是抱着跟宇文护玉石俱焚之心。现在皇宫内人手不够，马将军的大军还在城外。他要保住我，可他却要为朝廷豁出自己。他要跟青鸟2个人来对付宇文护，可倘若青鸟被人拦阻，他就孤身一人了。不行，我要去找宇文邕。娘娘，皇上说过，我不管他说过什么。他虽是你的皇上，可他也是我的夫君。现在他的安危波及整个大周的存亡，但凡有任何差池，后悔的不止我元清所一人。娘娘，如果宇文邕出了事，你以为我还能苟且存活吗？我宁愿死在他的身边。萨宝，萨宝，在。你是要陪哀家去喝酒吗？微臣送你回寝宫。我还要喝酒。好好。喝酒。你要陪着我一起喝。主上，岂不可因为一时心软而误了时机？太后酒醉失效，江山易主是大案。是啊，主上。此时庆典将近，人手到位，正是百官久寒、心神散乱之际。片刻之后，便是下手最好良机。主上只要振臂一呼，侍卫便会立刻冲入瑶光殿，百官错误提防，大周天下便为主上所有。寡人绝不会放过这个时机。寡人送太后回宫，只不过是不想让宇文邕起疑罢了。太后寝宫外可有人手？各大殿外都安排了人手。太后寝宫虽然人手较少，但足够一用。那就好。一刻之后，我自太后寝宫走出，无需命令，你等立即行动，控制百官，活捉宇文邕和太后。是。萨宝，我的侄儿在哪儿？萨宝，萨宝，萨宝。太后，微臣在这里。你要再陪哀家喝酒。好。哀家高兴。我要喝酒，我还要喝酒。你们俩过来。楚总管，站在门口，给我看好了。若是娘娘走丢了，你等可知罪过？是。
娘娘，出来！站住！快走！娘娘，快走！参见皇上、太后、大冢宰。平身。谢皇上。诸葛无雪，嘘，想看好戏，最好乖乖待在台下，上了台就别坏了规矩。你想拦我？我知道宇文邕会有所行动，除掉宇文护。宇文护也早有防范，意欲今日夺宫。二虎相争，必有一伤。可那是大周朝的国事，与你我天罗地宫的人没有干系。你与宇文护是何关系？我与宇文护，只是觉得好。太后，你好好萨休息。宝，项武臣怎么还不来？你要陪哀家喝酒。好，太后，侄儿有言相劝，酒少饮则安，多饮则伤身。不，我还要喝酒。太后年事已高，还是好好保重身体，修身养性。兄长，我们还是让太后好好休息吧。百官还在瑶光殿庆祝，不如微臣先陪皇上出去。萨宝，清锁！别动！宇文邕，装了这么多年，寡人倒要看看你的真心。你说，是要大周的江山，还是要元清所？宇文邕，你不要听他的！别乱动！你要是不听话，元清所就会毁在你的手里。宇文护，你忘了当年哀家对你的救命之恩了吗？你忘了你对叔父的诺言了吗？你就放了皇上吧！住口！今天是我们两个男人的事，我不想连累无辜，你自己来个了断！啊，母后，儿啊！清锁，宇文邕，对不起，我只是担心你。宇文护，我佩服你，为了夺取江山，你忍得这么久。好，我宇文邕今天就跟你做个了断。宇文邕，宇文邕，你不要！只要你放了太后和清锁，还有宫里的所有人，我就随了你的心愿。你从这里出去，就可以昭告天下，遗诏流传，由你继承皇位。有气概！宇文邕，看来你是爱美人胜过爱江山。宇文邕，清锁，我对不起你，我不该强行留你在我身边。若他人能够出宫的话，不，我不走，我不走。只可惜
大周的江山落在了一个奸臣之手。宇文邕，这是你的命，竟然想凭一己之力来杀我，你真是小看我宇文护了。如今宫中侍卫10之8九已经被我调换，所有高手也被我派人阻拦，不消一刻，就算你不出手，大周的江山也是属于朕的。成王败寇，宇文护，来啊，来拿朕的命！宇文邕！弃械投降，否则杀无赦！宇文邕，皇上，皇上，宇文邕，太医，快传太医！宇文邕，宇文邕，宇文邕，天空蓝色的雨，冷冷落在心里，梦中的身影冻结回忆，默默的守候只为你，盛开在雪崖的花，温热今生的牵挂，岁月中的你消失的脸颊，我却错过你年华。宇文邕，宇文邕，你醒醒！宇文邕。都是我不好，只为你。盛开在悬崖，走开！谁也不许碰他，谁也不能带他走。谁也不能带他走。岁月中的你，消失的脸颊，我却错过你年华。一定要这样惩罚我吗？你是要惩罚我，从来都没有把你的心放在眼里，还是要惩罚我，现在才明白你的心。宇文邕，醒醒！宇文邕，你醒醒！你醒醒！只要你醒过来，我什么都听你的。你说过，你绝对不会丢下我。这一次，你也绝对不会忍心丢下我，对不对？你说过，若不信天，那便信你。我信你，所以这一次，换我陪你。你，
朕让楚总管准备了一条铁腰带，要不然朕死事小，你要无辜为朕陪葬啊！皇上，马将军的队伍开始冲击皇宫了，那瑶光殿那边，朕的皇后还有许多事情要同朕一起面对。奉皇上旨意，讨伐逆贼宇文护。当我者违抗圣命，杀无赦。招讨逆贼，违者杀。逆贼宇文护已被皇上当场诛杀，大冢宰府一干人等弃械投降，顽抗者杀无赦。别听他们瞎说，主上安然无恙，给我冲击皇宫，个个荣华富贵，一举拿下皇宫，个个高官厚禄，冲啊！杀！皇上驾到！不是。奸臣误国，谋害先皇，宇文护罪魁祸首，当斩！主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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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主上！奸贼已诛，我大周江山千秋万载，永享太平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陪朕忙了这么久，伤了那么多心，掉了那么多泪，累吗？那还不都怪你？这里终究是你我的家了。明日你还有早朝，有的你辛苦了。新君刚立，内奸诈除，败非代姓，皇上怎可不早朝？你会是个好皇后。皇后？对，除了你，再没有其他人可以做我大周皇后。皇上，楚灵溪楚总管求见。宣。是。总管请。参见皇上。说。无妨。突厥使者今日进入长安，要求明日觐见，是联姻的事。叫他们先于驿馆候着，等朕
处理完国事再说。皇上，突厥大军已经聚集边界，恐怕下去吧。等等，你刚才不是还说内奸诈除，百废待兴？现在不正是与突厥修好的时候吗？为什么？后宫干政可是大罪。放心吧，朕自然会处理好的。皇上，兄长，青所想跟你说说话。如今宇文护已除，大周江山初定，宇文邕已登大宝。兄长，你的愿望已经完成了，只是我却不知道该何去何从。在宇文邕被宇文护刺杀的那一刻，我才知道心有多疼。我的心从来都没有那么揪着疼过，可是我却不想成为他的累赘。我真的该走了吗？也许我走了，宇文邕就可以放下一切，去守护大周。可是，我真的不忍离开这里。在这个国家，在长安城，有我太多太多的牵挂。宇文邕才刚刚得到江山，看起来人心所向，百臣同心，但我知道还有无穷的后患在等着他，他一点都不轻松。突厥大军压境，看似要与大周和亲，其实目的昭然若揭。如果宇文邕为了我而回绝了突厥，突厥大军必会联合齐国大肆进犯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兄长，我已经完成了你的心愿，我是该走了。你想走？因为阿史那公主。大周与突厥联姻，本是国家大事，皇上理应迎娶公主。还说不在，那为何不敢看我？我只是把你当作真心朋友，所以才留下来陪你渡过难关。现在大周江山已定，不再需要我来牵制宇文护，所以我也该走了。朋友，真心朋友，看着我，我要你亲口告诉我，你为我流的泪都是假的。你口口声声说随我父皇权只是在做戏。是，我是在做戏，所以我……好，既然是做戏，就得等散场。
你要陪朕再演下去，直到这场戏散场。宇文佑，你做什么？演戏啊！朕不喜欢独角戏。参见皇上。平身。这里的家具怎么和大司空府里的一样？朕怕你不习惯，专门派人从大司空府搬过来的。你演完这场戏，朕就放你走。还记得这个吗？这不是我之前丢的那把吗？那日在大司空府，你为我包扎伤处，我很喜欢你发间的清香。以后，我就一直把它带在身上，就好像你在我身边一样。这不是我让你为我画眉的笔吗？让我再为你画一次眉吧。还想走吗？天大的事，交给我就好。如果离开我才能让你开心的话，不行，我还是不能放你走。宇文佑。你们两个把这个放这儿。是。收在那边。是。唉，索性娘娘还是留下来了。像皇上这么好的人，娘娘到哪里去找？哎，陛下，那是做什么的啊？这呀是个秘密，皇上一直枕着太后在他6岁那年为他缝制的枕头。若离开了这个枕头，皇上便彻夜不能入眠。哦，哎，那把它放在这儿做什么？快拿走！皇上和娘娘是夫妻两个，不放这里放哪里？再说了，皇上可都下旨了，奴婢怎么敢把这么重要的东西拿走？娘娘，皇上登基之后第一件事就不忘宠幸娘娘，
娘娘应该高兴啊！哎，娘娘，您去哪？奴婢陪你。哎，娘娘，那是盐，不是糖。哦，娘娘又错了，那是花椒，这才是桂花呢。娘娘，奴婢担心你这魂不守舍的做出来的点心，哎，真替皇上担忧啊。娘娘，啊，你为什么刚才脸一直红红的？是生病了吗？还是我哪有？好，娘娘还请加把劲儿吧。现在御膳房的工人宫女们都在外面候着呢，若是娘娘一直这样耽搁着，恐怕整个皇宫都别想吃饭了。娘娘虽然有些不在状态，可做的点心还真是香。等皇上吃了，以后御膳房可就没有好日子过了。他们可别想做出跟娘娘一个味儿的来，因为呀，这可是我们娘娘带着满满的情、浓浓的爱做出的温暖点心呢。你呀，你那份儿给你留着呢，这小嘴儿比点心还甜。多谢娘娘，一想就知道天底下没有比娘娘更好的人啦。江夜妹参见娘娘。他怎么也到宫里来了，还这么大张旗鼓？怎么？皇上以前好像很宠爱他，一个舞姬而已嘛。娘娘，不是陛下多嘴，皇上以前在大司空府的时候就风流之名外传，现在做了皇上，不晓得有多少女人想要讨好皇上。你瞧瞧这个江夜妹，一定想要巴结皇上，才住到宫里来，还带了这么多东西，不晓得呀，要怎么讨好皇上呢？现在皇上是内忧已除，下一步如何打算呢？内忧已除，外患却是接二连三。齐国囤积边界，想要渔翁得利也就罢了，此时最让朕头疼的就是突厥，偏偏这个时候旧事重提，炫耀兵力，无异于火上浇油，釜底抽薪。那皇上可有对策？上次为求保住皇宫对抗宇文护，马将军调动了边疆的守军，齐国想要趁虚而入，也是理所当然。这2日，朕与马将军已然重新部署了边疆守备，只待大军回归边境，齐军自然不击而退。怕只怕齐国与突厥两方联手，我大周就孤立无援，任人宰割了。皇上既已想出了突厥的用意，为何迟迟不见突厥使者？朕不能负了青所。不能负了青所？那在皇上看来，是江山重要，还是美人重要？青所与朕生死与共，情深义重；江山则是先帝性命患得，攸关百姓，缺一不可。微臣明白了，皇上的意思是，那元青所抵得过我们整个大周江山呢？无臣，在朕的心里，不止元青所分量重，您也一样。朕很欣慰，你终于可以自由出入，可见天日了。你说，要朕怎么赏你？不如就做我大周的大司空如何？以你的才干，绰绰有余啊！皇上的意思是想把您的大司空府转赠给吴臣吗？也无不可。多谢皇上美意。不过吴臣闲云野鹤惯了，更无意祸害百姓朝廷。吴臣，皇上，此刻你还是想想该如何应对那突厥使者吧。朕还在想办法，总有办法转圜的。恐怕没有那么简单呐。皇上要面对的不仅仅是突厥和齐国，还有诸葛吴雪和天罗地宫。
想那诸葛武雪用毒害死了先帝，难道就是为了协助宇文护吗？要说这个诸葛武雪，偏居小春城，与宇文护并无利害瓜葛。按常理说，是朕当皇帝还是宇文护当皇帝，对他来说并无影响。他为什么会插手皇宫里的事？此事皇上不必费心，交给我就行了。只可惜查抄了整个大冢宰府，并未找到镇魂珠，大冢宰夫人袁氏也失踪，想必此事与他有关。这个时候有没有镇魂珠，对朕来说已经不重要了。娘娘，青锁已然答应留下来做朕的皇后。果然，皇上争取了这么久，实在是可喜可贺呀。虏获美人芳心本来就是朕的拿手好戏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当初在大司空府便是美女如云，红颜无数。至于青锁嘛，就凭朕的一身潇洒风流。皇上，青锁她怎么了？难道朕有说错吗？青锁她对朕早就芳心暗许了，只要朕点点头，要青锁的芳心轻而易举，手到擒来。皇上，青锁，朕是说，演戏很累啊，我做了些糕点给皇上补补体力。青锁，青锁，青锁，你为何不早说他来了？啊，这……皇上，突厥使者已在宫外等候多时，他们说，如果见不到皇上，便不回馆驿。皇上，国事要紧。宣，是。圣上考谕，宣突厥使者觐见。是。突厥使者阿尔汗参见大周皇帝。平身。谢皇帝。赐座。突厥可汗听闻大周百废巨兴，特派阿尔汗与舍得利前来祝贺。长途跋涉，舍得利偶得风寒，未能一同觐见，还望大周皇帝见谅。突厥与大周两方相邻，自然应该常来常往。请贵使代朕向突厥可汗致以谢意，传朕的旨意。派宫里最好的御医前去馆驿看病，一定要将使者医好。是。多谢大周皇帝。先时贵国文皇帝曾几番向突厥提亲，一语联姻，而前不久贵国大冢宰宇文护也已允诺皇上，与我国阿史那公主之婚约。贵使可能还不清楚，宇文护这逆贼谋杀先皇，已被朕亲手处决。哦，皇上英明神武，处事果敢利落，实乃一代霸主。可我突厥可汗并未知贵国朝堂巨变，已命我阿史那公主精心装扮，来在两国交界，不日即将来往长安城。什么？两方联姻乃是大事，怎能如此仓促？一干礼数细节，日前已与宇文大冢宰达成协议。虽则宇文大冢宰被大周皇帝亲手诛杀，可阿尔汗也听闻皇上宫中空虚。既然皇上愿意与我突厥交好，
那何不趁此良机？朕知道，文皇帝与突厥素来交好，联姻之事早有意愿。可贵使也知道，朕国事繁忙，百废待兴。联姻之事容后再议，朕自会给贵国一个交代。怎么，大周皇帝竟要食言吗？文皇帝数十年前便与突厥可汗商讨联姻之事，可突厥可汗屡屡推脱，并未应允。此番贵使突然造访，并言及公主已在边境，朕讶然，何来食言之举？这么说，宇文护答应的都是假的？朕并未指令宇文护筹办联姻之事，也并未许诺宇文护可以带朕商谈细节礼数，何来真假？大周皇帝这是看不起我大突厥了。现如今公主已在边境，若大周皇帝一意孤行，那么宋钦的10万突厥大军也不是好惹的。朕素知突厥雄兵霸道，可朕的大周朝也不是外强中干，两方连年交锋，战火不断，不过是旗鼓相当罢了。可如今今非昔比，大周上下一心，较数十年前时过境迁，只怕贵方此番出兵，也出师不意，出师不利吧。容我说句公道话，宇文护越俎代庖，替皇上答应了联姻，实乃是国事。况且皇上当时并无反对，现如今公主已经踏上送亲之路，便没有再回去的道理。看来贵使此番前来，是带着战书来的。大周皇帝所言极是，退婚是侮辱我大突厥，要么打，要么联姻对付齐国。大周皇帝，你选吧。朕倒是颇喜欢表里如一的人。二汉生性鲁莽，出言无状，还望大周皇帝恕罪。不过这联姻之事，二汉还请大周皇帝三思。联姻之事啊，却是双方熄灭战火，共享太平的良方。这么说，大周皇帝是同意联姻了？那在下立即发出讯号，送亲队伍快马加鞭，3日之内便可抵达长安城。慢着，公主舟车劳顿，想必远途跋涉已然疲惫不堪。倘若加快行程来长安城，贵体有损，岂不是误了大周与突厥的好意？大周皇帝这是何意？我不明白。稍安勿躁，朕但请公主在边界稍作歇息，以待长安百官做足准备，便迎接突厥公主入朝。大周皇帝所言极是，公主长途跋涉确实需要休息。不过现如今，公主的送亲队伍已经到了边界，不宜停留过久，怕是会有损突厥可汗的颜面。还望大周皇帝早做决断才是。大周皇帝，请。送客。贵使，请。突厥使者来势汹汹，肆无忌惮，看来突厥可汗早有准备，想与我一起联手对抗齐国。但若皇上不答应与突厥联姻，突厥势必以毁约为由，举大兵进犯州境。朕若答应，叫青所如何自处？一边是青所，一边是天下，皇上。娘娘，娘娘千万不能这样！哎，你别走！哎，就没
没见过娘娘这样的，谁人见到皇上不是抢着巴结？倒是娘娘老把皇上往外推。既然是演戏，何必当真？娘娘这样说可就不公平了。皇上对娘娘真心，可是日月可见，怎能说是儿戏呢？好，奴婢不说了，奴婢去给娘娘拿明天的衣服。哦，对了，不晓得哪个丫头这么不小心，竟然把娘娘的帕子丢在外面的花草上。还好陛下眼尖，一眼就看出是娘娘的东西。喏，洗干净了。又回来了，为什么？为什么要回来？为什么总是要纠缠？难道我选择留下竟然是错的吗？你就是不信我。这个发饰是哄你开心的。你出去。这里是朕的皇后寝宫，朕不在这儿，你叫朕去哪儿？哪里都好。江夜妹那里，阿史那公主那里，哪里都好，反正不是这儿。要是朕说，朕偏偏喜欢这儿呢？你不走，我走。哎，宇文佑。启禀皇上娘娘，江夜妹求见。宣。是。参见皇上娘娘。平身。娘娘刚刚还提到你呢。我是皇上。皇上刚才还在问姑娘何时进宫呢。奴婢今日刚到宫中，特意带了一些凤梨，想呈给皇上和娘娘尝尝。朕正觉得口渴。青锁，你不吃吗？味道不错，还是燕妹心细，知道朕的心思。朕此时面上平淡，其实内心火急。若心事不解，只怕天下大事都难以处置了。青锁，你当真不吃？可不要辜负了燕妹的一番好意啊！正好，皇上与凤梨就交给燕妹姐姐了。我身子有些不舒服，想小歇一会儿。那你喜欢吃什么？告诉朕，朕就容你小睡。红红翠翠意浓，心心念念无情。一朝和风潜入梦，红遍枝头照苍穹。是什么？想知道吗？想知道就自己猜吧。
婢本是想去拜见娘娘，没成想坏了皇上的心情。不怪你。宫里的住所可还满意？奴婢本是舞姬，身份低贱，皇上能在皇宫为奴婢留了一席之地，奴婢已经感激不尽，怎敢妄言挑剔呢？这便好。你在大司空府已有年分，即使朕做了皇上，也是不会忘了你的。日后，宫中的舞蹈教习就偏劳你了。遵旨。皇上可是与娘娘小有嫌隙？皇上无需多虑，娘娘为人善良，对皇上痴心真意，就算是心里小有不悦，若皇上能真心相待，娘娘自是不会计较。周国大局初定，宫廷争斗，自然是惨烈万分。青锁，你还好吗？长公，没想到这场逼宫，非但没对周国造成混乱，反而让宇文邕诛杀了宇文护，掌握了朝政大权。宇文邕表面风流，实则心思沉稳，是个劲敌。你我虽以公事为名潜入周国，实非心存敌对之心。日后双方是敌是友，还要看宇文邕的举措。殿下说的是，可我得到消息，周国政变，我朝边界驻军发动对周攻击，战火延绵，已拿下数个城池。唯有殿下所辖之地军民遵守齐州盟约，全部驻守边境。哦，看来齐州两方之战势不可挡。不止大齐，连突厥也蠢蠢欲动。我得到消息，突厥与和亲为友，宋金队伍与大军皆已到达边境。宇文邕要多一番思量了，要么和亲，要么腹背受敌。可是，宇文邕既然没有爽快的答应，倘若他答应和亲，形势骤变，周国与突厥联盟自然会危及大齐安危。殿下，还是先回金庸城，再做决断吧。哼，幸而你我来到大周，事关国事军情，此等良机不容错过。殿下的意思是，刺杀突厥公主。宇文邕不答应和亲，那是他咎由自取。若是他答应和亲，你我便多待几日，趁宋钦队伍接近长安城之际，刺杀突厥公主。突厥公主一死，大周与突厥必起战火，我大齐便可趁势拿下周国。好计策。看来大周又要风云迭起了。但愿宇文邕能保青锁平安无恙。娘娘，你怎么来这里？害奴婢好找。何苦来啊？皇上不过是兴头上的一句话罢了，何必搞得这么僵？皇上2天都没来寝宫了，再这样下去，真要被那江夜妹夺走了。那宇文邕本来就是江夜妹的，当初在大司空府，不就是他怀里搂着江夜妹，要我给他们跳舞取乐吗？哎呀，娘娘！哎，奴婢听御书房当值的小李子说，为了安抚突厥使者，皇上可是花了不少心思。可是那些突厥使者还是不满。哦，依奴婢看呀，皇上的心还是向着娘娘的，始终不答应突厥的联姻。奴婢还听说，皇上已经责令大臣拟定册封皇后诏书呢。突厥使者来势汹汹，可这联姻是从文皇帝的时候就已经开始。现下宇文邕回绝了突厥，又要册封我为皇后，种下了祸根，边疆势必战火连起。
奴婢不懂，娘娘既然如此担心皇上，又何必疏远皇上？皇上这几日忙得连个影子都不见，娘娘难道就不心疼吗？娘娘，参见娘娘，免礼。这是在做什么？娘娘还是进去看看吧。皇上，这是在做什么？下去吧。是。你来的正好。朕今日发现御书房空气不好，所以朕要在此地批阅奏章。你怎么不喜欢啊？无妨，你按日常自由行动，当我不存在便是。奴婢参见娘娘。不必多礼。我第一次进皇宫的时候也是舞姬，所以你不必拘束。娘娘果然跟从前不一样了，出落得越发撩人，性子也伶俐。难怪皇上对娘娘会情有独钟。听说皇上正在准备册封大典，要册封娘娘为皇后呢。情有独钟，不过是他为了征服女子的手段罢了。娘娘如此，是错怪皇上了。奴婢看得出，皇上对娘娘是情真意切，关怀备至。皇上风流倜傥，在大司空府时不算歌妓舞妓，但是烟云阁就有30几个侍妾，虽然不比皇帝的后宫，可也差不多了。那又如何？皇上穿梭其中，怡然自得。直到夫人出现之后，情形便发生了变化。其实皇上时常不在府中，即便在府中，他也对娘娘假作冷漠，可背地里总是喜欢问奴婢一些关于娘娘的事情。奴婢无缘接近娘娘，便从侍从丫鬟那里打探到一些关于娘娘的消息，讲给皇上听。皇上望着远处，嘴角却带了丝笑意。奴婢侍奉皇上已有数年，知道该如何投他所好。只是那一丝笑意，奴婢就知道皇上对娘娘是真的不同了。现在他做了皇上，依然钟情于娘娘。奴婢知道，就算是假的，奴婢这辈子再也没有机会装作被皇上宠爱了。假的？装？娘娘有所不知，这些侍妾与舞姬，其实都是皇上在做大司空时的幌子。皇上一心为了先帝，在宇文护与众大臣之间左右逢源，为表无志风流，特地在这些人前表示对奴婢等人的宠爱。其实大司空与我等有约，那只是做戏罢了。你为什么要跟我说这些？难道你怨恨我吗？还是你只是他的说客，替他说些好话罢了？不，奴婢不敢。奴婢只是有些失落，若不是亲眼见到皇上对娘娘倾心牵挂，奴婢恐怕还会对皇上抱有幻想，以为只要努力，总有一日皇上会真心看上奴婢一眼。即便是做一辈子舞姬，奴婢也愿意。可是这一切终究是痴心妄想。那日在大司空府的亭子里，皇上将我揽在怀里，逼娘娘跳舞。可奴婢知道，
皇上的手是冰的，他一直忍不住想要上前呵护娘娘。奴婢不知道，在娘娘和皇上之间到底发生过什么。但是娘娘，你真的很幸运。像皇上这样的男人，原本就把爱情看得很轻，可是他一旦对女子痴情，就一定是极深极深的。这对娘娘来说未必是好事。皇上的爱即使极深，便是把双刃剑，很容易伤人伤己。他越是在乎娘娘，就越怕失去娘娘。但自古君王为了天下便失去了自由，也许到头来加注到皇上身上的，只怕是痛苦。何况天下间的男人都是一样，得不到的才是最好的。皇上除掉宇文护，权倾天下，世间上哪个女子不趋之若鹜？谢谢你和我说这些。说真的，如果你以后有任何需要我的地方，尽管来找我。多谢娘娘，奴婢告辞了。自古君王为了天下就失去了自由。经过了这么久，我选择留在宇文邕的身边，难道是错的吗？时间或许是一种解药，也是我现在正在吞服的毒药。我该如何面对宇文邕，又该如何自处呢？迷路了，怎么会跑到这里来？你猜对了，皇宫这么大，我一个弱女子又能逃到哪里去呢？青锁，你相信天意吗？你迟迟没回来，我担心你自己逃了出去。我派了许多人在宫中找你，可真正找到你的人，却是我自己。那不过是赶巧而已。你知道我在说什么？袁青锁，你到底装傻装到什么时候？曾经一心想要逃离，如今兜兜转转又回到了原处。这一切真的都是天意吗？可是为什么天意却不告诉我以后的路该怎么走？也许今天所经历的一切不过是他朝的一场空欢喜罢了。怎么会是空欢喜呢？你知不知道，从来没有人给我这样的感觉。只要你在我身边，我就欢喜。哪怕你什么都不说，什么也不做，我也会觉得心安。青锁，我说过，如果你不相信天意，那么你可以相信我，我自会为你安排好一切，把世上最好的送到你眼前。我是不信我自己。
娘娘，你醒了，奴婢刚好为您准备了粥。昨夜是皇上将娘娘送回来的，不晓得在哪里摘了这把花。哦，娘娘不心动吗？今日须13刻，于流萤临近后，不见不回。娘娘，这是皇上昨夜留下来的。娘娘可不晓得，皇上为了娘娘可是费尽心思，叠成这么精致的样子。娘娘，你不会不去吧？娘娘，娘娘怎么了？没事。碧霄，今天外面天气不错，我想作画。啊？哦。娘娘，娘娘，墨都快干了。咦，娘娘，你这画的谁啊？不会是皇上吧？我哪有画他？我画的是我的兄长。哦，兄长，奴婢怎么没听过娘娘还有个兄长啊？我说有就有。碧霄，这画画的不好，拿去烧了。烧了？这画的这么好看，烧了多可惜。倒不如赏赐给奴婢吧。你要它做什么？奴婢要拿去挂在屋子里，日思夜想。原来咱们娘娘还有这么一位风流潇洒、英明神武的兄长。娘娘，这书都看了一整天了，还是吃点东西休息休息吧。青青者娥，在笔中阿，既见君子，乐且有宜。娘娘，奴婢记得午膳前娘娘就看到这句话了，怎么现在还是这句啊？现在外边起风了，晚上有些凉，奴婢给娘娘准备披风吧。这样的天气，要是天黑了还在外面等，一定会冻出病来。我要去看看老楚，给他送件衣裳。哎，碧霄，你帮我拿支茉莉花来。茉莉花？今天没采茉莉花呀，那奴婢现在去采。哎，等等，我自己去就行。那奴婢陪你去。不必了。这屋子里今天怎么有股怪怪的味道？碧霄，你记得用檀香熏一熏啊。娘娘今天怎么了？没吩咐奴婢采茉莉花。这屋子香香的，哪来的味道啊？哇，好多夜明珠啊！天空蓝色的雨，冷冷落
切回忆，默默的守候，只为你。盛开在悬崖的花，温热今生的牵挂。岁月中的你，像湿的脸颊，我却错过你年华。红红翠翠意浓，心心念念无情。一朝和风潜入梦，红遍枝头照苍穹。难道不是吗？可现在并不是吃樱桃的季节啊。这些并非是这树上结的樱桃，我派人去采购了樱桃，趁你睡觉的时候，派人将樱桃挂在树上。你不会怪我吧？我不值得你这样去大费周章。只要是最好的，我都会给你。宇文邕，我哪里值得你这样不离不弃，用心良苦？虽然不及生生世世，但在你转身以前，我必定等在这里，任君采撷，无怨无悔。宇文邕，你是想告诉我，今生今世你会倾其所有，在我转身以前，绝不会比我先离开吗？你看透了我的心。默默的守候，只为你。盛开在悬崖的花，温热今生的牵挂。岁月中的你，像湿的脸颊，我却错过你年华。彼岸花的泪在心上不断敲打，错过的我们又白了发。可惜复活的飞蛾，狂恋着火花，梦一场，爱恨秒成沙。今天外面天气很好啊。你还未曾出去，怎知天气可好？一大清早的就来跟我抬杠，你觉得很有意思吗？来，把这个喝了，我特意命让好了。我来。不相忘。今天你不用上早朝吗？卯时3刻你还睡着，我就去了。所幸今日早朝并无大事，所以这才偷闲给你送碗参汤过来。那突厥的阿史那公主？朕是一国之君，国事当由朕来决定。记住我的话，我的心只有你一个人，今世来世永不相弃。皇上，说。皇上，大臣们在御书房外等候，说有要事要回禀皇上。国事要紧，我马上回来。
参见皇上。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众爱卿这是做什么？有事奏禀，可进去再说。起来吧。谢皇上。皇上，齐国虎视眈眈，突厥大军压境，与突厥和亲之事，请皇上万万不可再拖，请皇上速做决定。是啊，皇上，皇上心力，中宫尚决。我大周与突厥联姻之事也是早有计划。皇上圣旨一下，立即化干戈为玉帛，何乐不为？眼下突厥使者愤怒满腔，执意离开，皇上当知后果，还请皇上三思啊！既然你们如此关心朕后宫的事情，那朕正好也有事和几位商量。朕决定，即日起便册封袁氏卿所为皇后。请皇上万万不可！皇上当以国事为重啊！皇上万万不可为儿女之情拒绝和亲，大周的命运存亡尽在皇上的一念之间呐！一朝不慎，满盘皆输，请皇上下旨与突厥和亲。皇上，臣有所闻，突厥使者因为连日多日得不到皇上的召见和答复，已经在暗中有所行动。现在突厥大军已经在边疆集结了更多的队伍，若此时册立中宫，只怕……朕知道，突厥大军已经逼近，齐国同样有所准备，等着伺机而动。此时该如何行动，如何平衡，都该从长计议。是。皇上，自古皇宫3000佳丽，不应独宠一身，请皇上以国事为重。皇上，古有妲己，保四误国，皇上不应重蹈覆辙啊！皇上要以国事为重，以大周百姓为重啊！请皇上下旨与突厥和亲。卿所不是妲己褒姒，朕乃一国之主，倘若连一个女子都保护不了，谈何保护我大周，保护我大周百姓？皇上，事情危急，请皇上早下决断。皇上不做决断，臣等愿长跪不起。皇上三思啊！皇上，皇上！为什么这么心神不宁？娘娘，陛下，你来的正好。宇文佑这个时候还没来，你陪我去趟御书房。娘娘不能去。为什么不能去啊？因为外面下雨。陛下，反正老楚告诉我了，不能让娘娘接近御书房的。娘娘，等等我！皇上，卑职去劝了几次了，那些大臣都不肯走。派人送衣打伞。皇上，这样下去不是办法。青锁娘娘与皇上情深意重，怎么会为了一个中宫之位让皇上陷于不义，让大周陷于危险？怎么，你也赞同朕迎娶阿史那公主？不，但情势所迫。徐司徒以几位大臣用尽方法，突厥使者只肯逗留到明日早朝。皇上，这件事情必须早下决断，要不然朝堂上人心将散，边疆上战火将起，我想这也不是娘娘所乐见。
朕绝不能负卿所。哎，快点！快点！快点，把伞都给打上！诸位，你们还是早些回去吧。皇上不做决断，臣便跪死在这里。皇上早做决断，应娶阿史那公主为大周消灾解难。皇上，国事为重啊！皇上，国事为重啊！皇上，这些人太欺负人了。皇上娶谁是皇上愿意，怎么能这样为难皇上？娘娘，我说那帮大臣真是吃饱没事干，下那么大雨还不赶紧回家，留在这里触皇上的晦气。娘娘，你不必担心，皇上那么聪明，这事儿肯定能解决。参见皇上。皇上，外面天气有些凉，我去给你准备热茶。今日朝堂事多，我不好，让你久等了。你这一天都在忙些什么？我在想，这帕子上好像少了点什么东西，想再绣些什么上去呢？我倒不觉得，可能是我的绣工太差了，将这帕子缝得走样，所以才叫你觉得少了什么。好了，哎，我还准备了你喜欢的桂花砂糖糕，你尝尝。还是青锁知道我的心。一看到这个，我就想起在齐国做人质的时候。哦，在敌国做人质，不但身边的人受人欺负，连自己都少吃没喝。来，给我的，不要拉倒，要。那是我吃过的最好的东西，从此我就记住了这个味道。青锁，啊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没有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听到你讲这些，心里就觉得很难过。先帝说过，你吃过不少的苦，现在做了皇上，便不该再吃苦了。可我看你的脸，好憔悴。只要你能在我身边，就什么都是甜的。皇上，何事？太后有旨，要即刻召见皇上。这是怎么了？皇上，太后刚才淋了雨。淋雨？这不怪他们，你们下去吧。是。母后跪体要多保重啊！哀家只是想知道，淋在雨里是什么滋味儿。母后，我亲眼看着孝敏帝薨逝，
看着明帝也走了，我不想再看着大周朝流血。皇上，你心里如何想的，我最清楚不过。你重情重义固然是好，但大局当前，你可是一国之君呐。儿臣明白。你的心思母后明白，可母后的心思你可明白？儿臣不能。太后的心思，皇上自然明白。臣妾参见太后。免礼。谢太后。青锁，你对皇上的情谊，哀家都看在眼里。皇上对你也是情深意重。可大周朝危在旦夕，明日就是决断之时了。臣妾明白，皇上比臣妾更明白。皇上已经告诉臣妾，明日早朝，皇上会宣布迎娶阿什纳公主。青锁，兹事体大，皇上怎会为了儿女私情耽误了国家大事？毕竟，迎娶阿什纳公主，不是皇上一个人的事，是整个大周朝的事。青锁，这正是哀家所乐见。皇上没有看错你，好孩子啊！我一直以为，两情相悦、相伴终生，是两个人的事，是应该的事。我会给你。可是我错了。青锁，我的世界只有我自己，是两个人的事，是应该的事。我会给你。可是我错了。青锁，我的世界只有我自己，可你的世界不止你一个。青锁，我必不负你，我可以不做皇上。我们骗得了自己，却骗不过别人。宇文佑，答应我，明天早朝下旨迎亲，迎娶阿什纳公主。青锁，你发誓？我竟然会用我最爱的女人去换取江山。你发誓？我将迎娶阿什纳公主为中宫皇后。启禀皇上，与突厥和亲之事已迫在眉睫，现突厥使者已然在殿外等候，请皇上宣突厥使者舍蒂利阿尔汗上朝。突厥使者舍蒂利阿尔汗参见大周皇帝。平身。谢皇帝。我二人是来向皇帝辞行的，在长安耽搁多日，突厥可汗传来消息，边疆战事愈紧，特召我二人返回突厥。如此也好。贵使来我长安城已有数日，确实该回去了。大周皇帝这么说，分明是看不起我大突厥。请代为问候突厥可汗，传朕的旨意，朕已准备了聘礼，即日便迎娶突厥公主。
怎么，贵使迟迟不言？难不成大突厥是想悔婚吗？我等不敢。我等恭喜大周皇帝，愿大周与突厥永享太平。臣等恭喜皇上，皇上万岁万岁万万岁！愿大周与突厥永享太平。迎亲队伍已由这条路出发，到达这里。突厥公主所在的边界，由于车辇繁重，可由大路经由这里来往长安城。徐司徒，您的路线虽好，可卑职还是有些担心。大周、突厥与齐国三方并立，突厥公主若与大周联姻，势必对齐国造成威胁。而这里至这里，都靠近三地边界，难保齐国人不会潜心破坏。只怕在沿途公主出了什么差错。楚总管说的是啊，皇上。皇上。楚总管说的对，亲事大肆宣扬，送亲队伍隆重，定然招人耳目。齐国人要想下手，轻而易举。不如向突厥提出轻减送亲队伍，待他们悄悄赶来长安城，这样可以保护公主安全。突厥逼我大周和亲，无非是为了向世人表明，我大周国势渐强，两方联盟则天下无敌。突厥断断不会放过这个炫耀的机会。唉，真是鱼和熊掌不可兼得呀。朕看未必，朕要这鱼和熊掌一定兼得。皇上，您有了主意？主意就是，大肆迎接突厥公主进入长安城，有多大排场，就用多大排场。你是谁？得手了。宇文邕果然聪明，上当了。里面的根本不是突厥公主。贵为公主怎么可能下厨做菜？看她手上的伤痕就已经很清楚了。糟了，中计了！走，长公，你这是要去哪儿？咱们还是回金庸城吧。倘若宇文邕与突厥公主当真和亲，势必对大齐造成极大威胁。你速回金庸城，组织部署，速防周国与突厥联合攻击。那你呢？我还有事要做。这可如何是好？我该如何向夫人交代？宇文护，你一代枭雄，不成想，却死在了宇文邕的手里。虽然我去周国是为了长公的霸业，但终究是10余年的夫妻。我在这里祝你早生极乐吧。出来吧，出来吧！
玄武护法真是好耳力。今日风和日丽，在此赏花吗？哼，废话少说，镇魂珠我已经给你了，你我两清，再无瓜葛。镇魂珠，真的还是假的？哼，怎么，堂堂的小春城主，天罗地宫的青龙护法，居然连小小的镇魂珠都不能分辨出真假？珠子的真假一试便知，可人心的真假难辨难测呀。信不信由你。高长恭的死活也在我吗？你这么好的母亲，居然这么多天没见到自己的孩子，还不知道他去了哪儿。唉，也罢，就让他在小春城里吊死。也许他会在绝望之中憎恨他的母亲，竟然为了镇魂珠而舍弃了他的性命。这个诸葛无血一向为人狠毒，什么事都能干得出来。长弓真的在他手上吗？会不会是个陷阱？哪怕真有陷阱，我也不能拿长弓的性命做儿戏。玄武护法果然聪明，还没有近前就已经察觉了异样。哼，是不是我儿子，我还不知道。不过青龙护法说的不错，只要是为了儿子，即便是龙潭虎穴，玄武护法也要闯一闯。就凭你也敢拦住我？妙无音虽然一辈子没做过什么好事，可他留下的九转苏金丸倒是管用。你们没想到吧？你救子心切，全然想不到，自从进入这片竹林，你就已经中了毒。你给我的镇魂珠是真的，还是假的？真的。好。就让你的儿子来告诉我，也许他看完好戏就快来了。长弓，启禀皇上，高长恭果然袭击了假的送亲队伍，可一个人都没杀，立即撤走了。兰陵王爱民如子，不肯滥杀无辜，当然不会下手狠毒。见大周皇帝。起来吧。
委屈公主车辇，由小路来往皇宫，情非得已。阿史那还要多谢皇上为阿史那的安危着想，兵分两路。若不然，阿史那已经死在齐国人的手里了。愿大周突厥永享太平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花的泪在心上不断敲打，错过的我们有白了发，离去背影徒留。这里风大，还是先回去吧。你先回去。那个阿史那，他有什么好看的？虽然长得不黑，鼻孔也不大，步子也有些沉稳，但是怎么能跟咱们娘娘比？要不是咱们娘娘让给了他，他能有今天？可惜萧索的目光，望断了天涯，唤醒了梦里的时光。这一世让思念不相忘，这一世让思念。娘娘，娘娘，你来御花园干什么？我只是想一个人静一静。娘娘，我们快点回去吧。陛下，你先回去吧。我想一个人在这待会儿。娘娘。宇文邕，我现在才知道，我的心还会痛。青锁姑娘，洛云姑娘，青锁姑娘，我迫不得已来找你。长宫他有危险。殿下，你可知道，镇魂珠在夫人手中？夫人盗取镇魂珠，完全是为了长宫。为保长宫安危，夫人将镇魂珠交于小春城主诸葛无雪手中。诸葛无雪反而囚禁了夫人，这是为什么？诸葛无雪怀疑镇魂珠是假的，并无证据，下令3日之内不能证明镇魂珠的真伪，便会将夫人处死。长宫想要前往小春城救夫人，可投鼠忌器。所以，洛云姑娘的意思是要我去验明镇魂珠的真假。青锁姑娘，长宫自然是不会让青锁姑娘身陷险境。可你也知道，小春城机关重重，诸葛无雪为人奸诈，长宫此去，胜算渺渺。洛云千辛万苦潜入周国皇宫，只求姑娘助一臂之力。青锁姑娘，难道你就忍心看着长宫身陷险境吗？什么时候出发去小春城？青锁姑娘，你是答应了？除了我，殿下还有别的办法去证明镇魂珠的真假吗？好，明日辰时西山见。洛云相信长宫一定会拼尽一切保姑娘平安。皇上赏赐到。
娘娘，皇上终究没有忘了娘娘，有赏赐到啊，快来接旨吧。皇上有旨，不必跪迎。皇上旨意到，原是亲所贤良淑德，后载母仪，特赏赐翠玉如意1双，夜明珠10颗，翡翠玉镯12对，提花绫罗20匹，金镶珠石福字簪10只，钦此。娘娘。参见皇上。皇上，娘娘白天从御花园回来就成了这个样子，奴婢害怕。青锁，你若累了，就靠在我的怀里，好好歇歇。你怎么会来这里？阿史那公主的……我知道你在想什么。你……我说过，以后只为你一人画眉。我只是觉得，我对不起你。我现在刚重振朝纲，根基不稳，待一切尽在掌控之中，我立即昭告天下，立你为后。更或者，将江山托付给一个值得交托的人，我与你过寻常的夫妻生活，2个人一生一世。宇文邕。我想来想去，没有什么好送你的，所以就只带了这个，也只有这个才能讨好你。我不信，这么香、这么好吃的桂花砂糖糕，我的青锁就会不馋。宇文邕。是不是皇后，我并不在乎，我只是后悔，此时才能看清楚你的心。青锁，你有些不一样啊。我开玩笑的，你看，你不要皱眉头了啊。所以我才到这儿来。只要看到你笑，我就安心了。青锁，你给我一些时间，我会证明我对你的承诺都不会落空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
青锁姑娘，长公自然是不会让青锁姑娘身陷险境。可你也知道，小春城机关重重，诸葛无选为人奸诈，长公此去，胜算渺渺。洛云千辛万苦潜入周国皇宫，只求姑娘助一臂之力。青锁姑娘，难道你就忍心看着长公身陷险境吗？算了，就当我为他做的最后一件事吧。站住！皇上密旨，派奴婢出宫，这是凭证。是，请。洛云姑娘，我来了。洛云姑娘，你为何没准备马匹？从这里去小春城路途遥远，要是没有马匹的话，3、4天是不可能到的。哼！洛云姑娘，洛云姑娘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洛云姑娘，你……哎，喂，你在做什么？你不是郑洛云，你到底是谁？是你？不错，是我。看来我的易容术还是学得不错。没想到你心中还在贪恋着高长恭，只要假扮成郑洛云传句话，就能把你引出来。不是，我是……是不是已经不重要了？我现在就要杀了你！为什么我付出了那么多，却落得落魄逃亡的下场？而你心中还贪恋着别的男人，皇上却还对你情深似海。我要杀了你！杀了你！真漂亮啊！无忧花与萤火虫真的是没办法在一起，因为无忧花生长在雪线之上，习惯寒冷，而萤火虫只能生长在温暖的地方。小莲，不要伤心了。想看无忧花的时候，我陪你去看无忧花；想看萤火虫的时候，我就陪你去看萤火虫。我要杀了你！天命难违！四哥哥，我可是把最喜欢的旋风交给你了，你以后要是欺负他，我可不会轻饶你的。我会像珍惜你一样珍惜他的，你放心吧。哦，原来在四哥哥的心里，我和旋风是一样的。小莲，你知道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逗你玩的。旋风啊旋风，以后要好好听四哥哥的话，乖乖的跟四哥哥上战场打胜仗，要平平安安的把四哥哥带回来。哦，小莲，无忧花和萤火虫是可以在一起的。小莲，
放心。四哥哥，这块帕子你好好放着。我离开了四哥哥，就像没有叶子的无忧花，没有温暖的萤火虫。四哥哥，原来……燕婉，你竟敢在这里害人！青龙护法说的不错，只要找到元清锁，就能见到兰陵王。怎么，殿下竟然弃大齐江山于不顾，也要到这里来救他吗？与你无关。青锁，要想救你母亲，便去小春城求诸葛无雪吧。是母亲的烛花。皇上，卑职找遍了整个皇宫，都没有娘娘的踪迹。不过在北宫门倒是有些许线索。讲，进来。卑职参见皇上。免。你知道娘娘的下落？卑职不敢确定那便是青锁娘娘，只是昨夜寅时，有位宫女拿着皇上的令牌，说是奉旨出宫办事。卑职查验令牌无误，是以……备马，朕要出宫。皇上，快去召集人马。是，加派侍卫保护皇上。是。撤！撤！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郑洛云是齐国第一美女，她的表姐是皇妃，她的表兄是声名赫赫的落雕都督。他虽然不是高氏皇族，但他郑家声名显赫，他父亲手下兵将无数，高长恭注定不会沉寂于世。他是要一统天下的。你一个弱女子，一个孤女，你也配做兰陵王妃？我是端木一族的后代，我的血可以找到镇魂珠，可以帮助四哥哥打开天罗地宫，找到一统天下的秘密。哼，光说有什么用？等你做到了再说吧。秀莲，秀莲，秀莲！啊，四哥哥，画个大饼，芝麻，再加点香葱。看来我真的是饿得发昏了，居然连画的食物都感觉在冒香气。唉，师傅啊师傅，我不过是想看看你的脸，你不让我看也就罢了，还要罚我不准吃饭。唉。啊，四哥哥，你这只野猴子是不是做错事？又讨母亲生气，难怪被罚扫地。我没有，没有。如果我再晚来一会儿的话，我只怕你把整猪整羊都画上去了。我，你带了什么好吃的？啊，桂花砂糖糕。桂花砂糖糕，当心糖吃多了牙疼。你才牙疼呢。
干嘛？干嘛？没干嘛，我在路上捡的，因为好看，所以带给你。啊，香香的，不知吃下去是不是也很香？哎，你这个人一点都不懂得怜香惜玉，哼，牛角牡丹。什么？你敢说我是牛？你走开！你走开！等等，我好饿啊，等我吃饱了再说嘛。好，来给菜肉包子，我给你带了4个。我知道从早晨到现在你都没吃东西，4个包子应该够了吧？嗯。小莲，千万不要记恨母亲，母亲也不容易，她也是个没人疼、需要被怜惜的人。四哥哥，对不起，是我错了，我不该偷偷去看师傅的脸。我知道，她是你的母亲，也是我的师傅，我永远都不会记恨她。快吃吧。四哥哥，成功，马匹我都已经准备好了。你怎么在这里？我也传出消息，令李将军按照殿下的意思先行部署。我知道你救了青锁姑娘，也知道你心意已决，所以我特意前来送马。好。青锁姑娘她伤得不轻，等她醒过来，我们送她去皇宫的路上，你我便离开周国。那属下去准备些路上吃的东西。四哥哥，我是小莲。是谁叫你这么说的？说！我真的是小莲。四哥哥，你忘了吗？你的面具是我给你画的金甲天使，这件事没有别人知道。我不信，小莲，小莲她已经死了。你10岁那年，我们离开了无忧谷，回到了邺城。你跟师父不被高氏皇族所认可，所以你13岁便开始征战沙场，立功无数。你的身上总共有15条伤痕，这里的最长是剑的伤痕，这里的最深是枪伤，还有一道伤痕，你从来都不肯给别人看。那是因为我小时候调皮爬到树上，下不来了。你为了上树去救我，被树枝扎到了腋窝下。你怕师父发现，会责罚我。小莲，小莲已经死了。
剩下的光越来越微弱，就让前世的你我开出另一种。我若离开了四哥哥，就像没有叶子的无忧花，没有温暖的萤火虫。我记得很清楚，四哥哥，你要带我离开金庸城，过逍遥自在的日子。可我想留下来，帮师父拿到镇魂珠。结果，在山崖上遇到了周国的刺客，我中了箭，只听到你一直在喊我的名字。接着，我便什么都不知道了。当我再次醒来，已经是在一个山洞里。四哥哥，终于醒了。师父，是我做的。是我让人假装刺客去山崖上袭击你的。你身上中了箭，从山崖上摔了下来，伤得不轻，躺了1个月了。那四哥哥呢？你放心，他好得很。你从山崖摔下去以后，他找了你好几天，可只找到你被撕碎的衣服。我告诉他你被野兽吃了，他也信了。师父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不允许你和他在一起。一个孤女，能帮得上长工什么忙？有你在，他就毫无斗志。就算我想尽办法把离殇剑拿到手，又能怎么样？他还是想娶你做王妃。我绝不允许一个对长工毫无裨益的女人在他身边。你上哪儿去？这山洞离金庸城很远，就凭你现在的身体，你还能走回去吗？我救了你，并且还把你脖子上的伤疤抹了去。就算你回去了，又拿什么证明你是端木莲呢？师父，你为什么不干脆杀了我？你以为我不想杀你？哼，别说是你，就算我自己阻挡了长工的雄图霸业，我也会选择自刎。我把你从小收养了，就是叫你帮我找到镇魂珠，打开天罗地宫，拿到青鸾镜，让长工雄霸天下。